接下来请收看海涛法师心灵讲座。善男子、善女人等，汝等即殷勤恳请可尔为汝等做八戒本师，所有语言听我开导。夫戒者，如来利益众生之首务，贤圣修道之要皆。三机等见七众通收，或越山途而直趋人天，或超有漏而尽登绝岸。五圣运载戒为轴匣，万善克备戒为基本。那今天在藏历是文殊菩萨化身宗喀巴大师的生日诞辰，今天也是莲花生大士进入西藏的纪念日、映化日，所以今天也是贤劫千佛功德加持日。因为如此，所以今天所做的功德善行恶行，只要你去做了，都变成十万倍。所以今天不能做任何坏事。那今天来守八关斋戒，除了加十万倍，又加上八关斋戒的受戒，所以我们的功德就会变成百千万倍。所以各位利用今天来此地求受八戒者，最后一行先当小了八戒明体，次方与各位一一传授之。然此八戒名曰八关斋，关者禁闭之意，为禁闭八事不放故。斋者其意，以过中午不食为斋体，八事铸成清净斋体故，尤其八事斋体共相支持，
又名八支斋法。须知斋一名戒，佛所制定故，戒一名斋，其身口意三业故。底下这个最重要，要得到八关斋戒的功德，不离开我们的身口意。如何指身口意三业清净？第一，以身业起，则无秽恶。今天身体绝对不要杀生、偷盗、男女淫欲、享受、爱漂亮等等等等。而且又利用我们的身体礼佛、拜佛啊，做义工、做善事。第二，口业起，则无诸过失。啊，今天无论如何，平常你什么习惯，那是六斋日那一天一定要控制，不骗人，不骂人，看到缺点绝对不说啊，不说是非，不讲没意义的话。所以口业起无诸过失，心业起则无烦恼诸漏业因。那无论如何，今天内心里面不起贪心、生气、嗔恚、愚痴、邪见、傲慢、嫉妒啊！平常你嫉妒心很强，平常你很喜欢表现你的优点，八关斋戒你要把它控制下来啊！那各位一定要这样，那你就可以得到八关斋戒圆满的功德。对，内心里面，当然你叫你一辈子都不要生气啊，叫你一辈子都不要贪心啊，好像做不到啊，但是至少今天做到。今天不吃肉，今天晚上不吃饭，今天不去唱歌，今天不照镜子，不爱漂亮。那如果你能够身口意一日一夜守好，那各位命运就改变了啊，命运就改变了。然后恶十小节不堕落三恶道，恶十小节一日一夜守好。那一般讲啊，念一下七世升天，七世做富贵人，来世做国王啊！你只要一天守好，然后再来中品终身，西方极乐世界啊！所以你给你儿子10万块，硬拖也要把他拖来啊！他平常抽烟、喝酒、打麻将啊，今天一天人好，命运就改变了。在我们以前经常在监狱死刑犯，死刑犯是一定要被枪毙了，而且他们也知道自己做了很多坏事。但是呢，如果他们能够一天一夜受八关斋戒，他被枪毙以后不会堕落地狱道。你看八关斋戒功德多大啊！所以一天受八关斋戒，那可以，譬如说你这辈子有杀2个人或堕胎2个小孩，你只要守2次八关斋戒圆满，这2个杀业就消除了。所以八关斋戒不可思议啊！所以各位必须一日一夜秉至虔诚，内以6念尽其志意啊！不要再念世间的贪嗔痴啊、傲慢嫉妒，要保持正念。第一个念佛，阿弥陀佛、药师佛、本师释迦牟尼佛，每一个佛慈悲啊，对待众生啊，慈悲导师。第二个念法，各位呢多读经，平常六斋日在家里或初一十五啊，要读经典，佛陀所讲的啊，因果的、空性的、慈悲的、菩提心的，乃至佛教的故事。所以念法三世佛母。第三，念身人天福田，观音菩萨怎么帮助众生呢？大势至菩萨、地藏王菩萨、祖师大德。那昨天凌晨，一位伟大尊贵的老和尚，念一下孟参长老啊，圆寂啊，这个圆寂就是功德圆满了，烦恼断除了，他圆满了生命的目的。所以孟参长老超过100多岁啊，在五台山讲授《地藏经》《华严经》，感化了无量无边的修行人啊！特别孟参长老也10几年到西藏学习宗喀巴大师的所有的教法啊，所以呢，这样子显密圆融，
得到非常的尊敬。所以念下来，今日所有功德供养孟参长老，上品上身极乐世界，趁愿再来普度众生啊！所以同样人，我们要做到被神尊敬，成为人的福田，人天福田。所以这些菩萨，就像弘一大师、印光大师啊，他们都是示现来，佛菩萨示现来引导我们修行。所以这些僧伽、持戒的、慈悲的，为我们人天福田。第四，念天长寿安乐。各位只要好好的皈依三宝、持戒布施，特别一日一夜八关斋戒，来世愿升天，必定升天。如果各位喜欢享受生活啊，那升天好一点。人间一百年，为了买一两个房子又涨价了，很苦的啊。但是你升到天上，你就有一间比这边大几百倍的大皇宫，而且里面的仆人、漂亮的小姐、帅帅的先生几百位，做你的侍者啊，所以你享受所有的富贵。然后到天上不用上厕所，因为怎么吃也不用上厕所，不用上医院啊，没有人会生病，不用洗澡啊，不用上班，所以天衣无缝。那你只要好好在人间守戒律，那你就可以升天。守戒律除了不会堕落地狱鬼道畜生道，还能够升天啊！布施也能够现世得大富，来世也大富贵。所以各位要好好的念着，我们好好的持戒皈依三宝，特别布施，就能够长寿安乐。但是我们佛弟子特别修大乘佛教，我们不期望升天，因为升天福报享受完了，还不是还要堕落。就像有人跟你说，我让你活200岁，但是200岁完了你就得癌症慢慢死，哦，那不要啊！啊，前面快乐后面痛苦，何必呢？生命最主要是前面痛苦，那至少后面都不要痛苦。就像各位努力上班，至少拿了薪水了，对不对？付出得到代价，所以人生难得，做人呢，我们要拿来好好的修行，不要一直享受福报，浪费了，浪费了，啊，浪费了福报，下辈子你刚好颠倒，这辈子很爱漂亮，表现漂亮，下辈子变很丑，那划不来，啊，这辈子很会花钱，下辈子变乞丐，那划不来。那我们人生要努力，宁可现在苦，但是我们所有的苦不是为了升天，为了成佛，为了回向给众生。所以第五要念戒，清净身心。我们身口意不杀盗淫妄酒，身口意清净啊，进一步内心里面保持大悲心、菩提心啊。所以念一下：诸恶莫作，众善奉行，自净其意，是诸佛教。那整个佛教不离开这16个字：诸恶莫作，所有伤害众生呢都不要做。众善奉行，所有帮助众生的，不分宗教，大家都去做啊！自尽其意，这个心态呢，相信因果，这是起码的。再来呢，相信轮回啊，然后呢，再来就要升起出离心啊，愿自己能够解脱轮回。进一步呢，升起大悲心，像观音菩萨；进一步追求成佛的菩提心，愿将来能够像阿弥陀佛、药师佛一样。普度众生，自净其意啊，不要让自己内心有贪嗔痴，有执着，要让内心的层次啊，从相信因果、解脱生死、大悲心、菩提心啊，安住在绝对的空性，来利益众生。所以这个叫清净身心。第六，念施，那进一步我们要帮助众生，所以今天我们会放生啊，超度啊，以后很多食物啊还可以送给穷人啊，啊，然后海里面有鱼可以喂食物啊，草里面树上有鸟可以布施啊，地上有蚂蚁啊，所以各位呢多帮助其他众生啊，这就是大乘佛教的目的。那释迦牟尼佛为了
成佛是为了普度众生啊，普就是没有分别的，你伤害我对我好，我依然对你慈悲啊，啊，看得见的看不见的，我们依然慈悲啊，来救济他，让他快乐，让他不要受苦。所以第六念师普济贫穷，所以外在以八条戒律约束我们的身与口。第一条不要杀害众生，今天不杀生。第二条不偷盗他人财物，特别第三条重要，全断淫欲啊！平常各位结婚有夫妻生活传宗接代，但是我们今天学佛了，那我们就今天说包括斋戒，像出家人一样，没有男女的欲望的生活。各位学习啊，你想想看，有欲望快乐还是没有欲望快乐？当然没有啊！啊，所以一个人就像各位在家里不用化妆都快乐啊！啊，出来又要比较了啊！我要穿得漂亮一点，我要穿得有钱一点，免得别人看不起我。那个字就是一种烦恼心啊，分别心啊。所以打坐的人、闭关的人，不用理头发，不用理胡须啊，天天打坐，他不会在乎外表，他在乎的是什么？心灵的层次啊！各位要由外而内啊！所以当然内心里面不要有男女的欲望，哪一天能够把欲望断掉，快不快乐？念一下自由自在。对，佛教的快乐不是有欲望快乐，佛教的快乐是不需要欲望才快乐。就像各位现在已经不吃肉了，快不快乐？快乐，哎，不用被肉味抓住，现在反而闻到肉味会觉得不好闻，而且会生起悲心，他们好可怜啊，改变了，改变了啊！所以哪一天你不想谈恋爱了，男人女人找你，你倒过来还会同情他，不要爱哦，爱河千尺浪哦，苦海万重波哦啊！就像告诉对方不要吸毒啦，不要吸毒啦。各位吸毒苦苦不苦啊？吸毒还可以戒呢，心毒很难戒呢啊！内心在追求那种欲望，很痛苦啊！特别我们男人。男人有时候就像好色好色的啊，但是没办法控制不了，因为你没修行啊。如果你有修行，经常手抱万斋戒，你会觉得哎呀很自由很自在啊。现在跟你老婆说，我们现在在一起，为了家庭生小孩，等我们满60岁了啊，自己找寺庙住吧，分开住，那多快乐啊！因为该圆满的圆满了，就不要一直拖到老，拖到下辈子去了啊！所以各位要想好啊，因为你也了解，有些人想离婚离不开啊，有些人想抓住抓不到，然后都在这个痛苦。所以第三的全断淫欲，各位，如果你经常手抱万斋戒，你就可以放下。第四不妄语，第五不喝酒，第六今天不要化妆，然后呢？乃至穿皮制品、皮鞋啊，乃至洗香皂这些。第七，今天不要睡夫妻床，各位今天要睡单人床，睡地上都没关系。再来，今天不要唱歌、跳舞、上网、游戏，满足你的眼睛、耳朵，这个叫放逸啊，我们叫六根不清净。今天要六根清净啊。第八，今天晚上过午不食，中午吃完吃素食。没有鸡蛋的，没有鸭蛋的，没有葱，没有蒜，更不能有肉啊！这样很清净的食物，而且晚上不吃啊，一直到隔天上午离非时时，由是身口意三业道清净，成为出世真因，各位就可以解脱，解脱生死，就可以往生净土，也是成佛的因，乃至解脱根本，我们就可以脱离轮回的痛苦啊！甚至消除病苦。各位，如果你不希望得癌症，按照药师经7日7夜手抱万斋戒忏悔点灯放生挂经幡啊持咒，那你这辈子呢就不会有了问题啊。甚至家里有人生病了，你替他做7日7夜手抱万斋戒点，每天点49盏灯不断放生修福等等，那你就可以让他延寿消病苦。所以人可以影响别人的，
善有善报，恶有恶报，可以转业的，一方面忏悔，二方面累积功德，然后最重要的是解脱生死。今天所有麻六甲房子都给你，结果你60岁就得癌症，拖到70岁才死，那太痛苦了。得到房子又如何呢？所以各位呢，能够把自己根本问题也解决了，生老病死痛苦可以消除。所以如果有人跟你说你这一辈子怎么样都不会得癌症，哎呀，多舒服啊，不用担心那很简单，只要你忏悔了，吃素了，多放生心情也把握好，那你不可能得重病啊。好，护持生命电视台就是护持佛法，就近帮助众生离苦得乐，所以生命电视台有责任将佛陀的正法不分宗派传播在这个世间，希望各位多关心生命电视台，多护持生命电视台。护持正号19965232，19965232，户名生命文化基金会。我今奉献甘露寺，亮灯续明我菩萨，色香味味遍十方。观心中，
皎洁，净月上，紫藤盘光衬莲花。花中有一观自在，相好觉脱别处，说此次妙莲花，有手与月多开始，我是唯有今生何惧绝我之莲花，空间四壁绝花造法界，如来还会空光大心若不依于此地，念灭一切诸众生，十方蓬萨脱苦恼，天童菩萨观自在，佛前说同寂寥，佛前自在观音音，这是书送名言，只是一等观自在，一次禅定生功德，回向法界诸有情，同见西方无量光，成就普贤光大愿。护身功德殊胜行，无边胜福皆回向，普愿沉溺诸众生，速往无量光佛刹，十方三世一切佛，一切菩萨摩诃萨，摩诃般若波罗蜜。
来请收看晚课。地狱不空，誓不成佛，众生度尽，方证菩提。Oh!
释迦牟尼佛，南无本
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受持，愿解如来真实义。地藏菩萨本愿尽全上道力全功，神通遍地一如是我闻，以是佛在道立天为母说法，而是十方无量世界不可说不可说一切诸佛及大菩萨摩诃萨皆来齐会赞叹释迦牟尼佛能与我作恶世间不可思议大智慧神通之力调伏刚强众生之苦，要发个前世者闻讯世尊世世如来含笑放百千万亿大光明云，所谓大圆满光明云，大慈悲光明云，大智慧光明云，大般若光明云，大三昧光明云，大吉祥光明云，大福德光明云，大功德光明云，大皈依光明云，大赞叹光明云，方如是等不可说光明云，亦有诸种种微妙之音，所谓叹波罗蜜是波罗蜜，赞提波罗蜜，毗梨耶波罗蜜，赞波罗蜜，般若波罗蜜，慈悲音，喜舍音，解脱音，无漏音，智慧音，大智慧音，狮子吼音，大狮子吼音，云雷音，大云雷音，诸如是等不可说不可说因弥娑婆世界及他方国土有无量亿天龙鬼神以及到道立天宫，所谓是天王天道立天虚炎摩天都率陀天化乐天大化自在天梵中天梵福天大梵天少光天无量光天光阴天少金天无量金天遍金天福神天福爱天光国天无相天无梵天无热天善现天善现天色究竟天摩悉受罗天乃至飞翔飞飞翔出天一切天中龙中鬼神等中悉来即会复有他方国土及娑婆世界海神江神河神树神山神地神川泽神庙家神周神夜神空神天神阴湿神草木神如是等神皆来即会复有他方国土及娑婆世界诸大鬼王所谓耳目鬼王胆邪鬼王胆金鸡鬼王胆胎卵鬼王心病鬼王舌毒鬼王慈心鬼王福利鬼王大爱金鬼王如是等鬼王皆来即会而是释迦牟尼佛告文殊师利法王子菩萨摩诃萨如观世一切诸佛菩
萨及天龙为生此世界，他世界是国土，他国土如是经来即回到他立天者，如此说佛文殊师利白佛云：世尊，若以我身离千劫色度，不能得知佛告文殊师利：不以佛眼观，故有不尽数。此皆是地藏菩萨求愿皆来，以度当度，为度以成就当成就，为成就文殊师利白佛言：世尊，我以过去就修善根证无碍之闻佛所言，即当心说效果甚闻天龙八部及未来世诸众生等，虽闻如来诚实之语，彼怀疑惑舍是定受为面心般为愿。世尊，光说地藏菩萨摩诃萨因地作何恨，离何缘，何能成就不思议事？佛告文殊师利：譬如三千大千世界，所有草木丛林到马诸为善事为成，以我一说作一合合，一三合沙，一沙一界，一界之内一成一界，一界之内所记成书经中未解。地藏菩萨真是地国为以来千倍多于上于何况地藏菩萨在声闻彼之佛地文殊师利。此菩萨为生是缘不可思议，若未来世有善男子善女人闻是菩萨名字，或赞叹或赞礼或称名或供养，乃至才华可露所起心想，世人当得快翻身于三世三天，永不堕二道。闻说是是地藏菩萨摩诃萨于过去就言不可说不可说皆现身为大丈者子，时时有佛号曰世子，分寻具足万恒如来是丈者子，见佛相好见佛庄严，因闻彼佛作何恨愿而得此相，是世子分寻具足万恒如来高丈者子，欲证此身当须求愿度脱一切受苦众生。文殊师利是丈者子，应发愿言：我今今未来即不可计劫，为是罪苦六道众生广设方便精灵解脱，而我自身方成佛道，以是与彼佛前离世大愿，于今百千万亿大有大不可说皆尚未菩萨由于过去不可思议阿僧祇劫，世世有佛号曰觉华听，自在王如来彼佛寿命四百千万亿阿僧祇劫，想法之中有一婆罗门女，娑婆神头中所行具行诸作哇诸天为护，其魔心邪常行三宝十世圣女，广设方便全有其魔灵身正解了此女魔，为全身心不救命中魂身躲在无间地狱，是婆罗门女，此魔才是婆
心因果即当随业必生恶趣，随买家宅广求香华及诸工具，以现佛塔寺大行供养坚决化定自在王如来其形象，在一世中塑化为容端严必备是婆罗门女站立尊荣悲身敬仰四字念言佛名大觉取一切智若在世时我摩斯后当来问佛彼之处所是婆罗门女水其良久站念如来呼问空中神曰其者神女我之悲哀我今世如魔之去处婆罗门女而长相空而白口曰是何神的观我有离我自是魔以来昼夜一连无处可闻至魔神皆是空中有神在宝女夜我是如所站立着过去皆化定自在王如来见若一目悲于常情众生之本故来告示婆罗门女闻此声语举身自不知皆皆孙左右扶持两袖方数而白空曰愿佛慈悯诉说我魔神皆我今生心将死不求是却化定自在王如来高声女也如供养地坛造反舍断作思维我之命好即当自母所生去处是婆罗门女寻离佛以其归其舍以离目故断作念觉化定自在王如来今一日一月忽见自身倒一海边起水涌飞多处而受轻浮贴身飞走海上东西之处见诸男子女人百千万数触摸海中被诸而受正趋势但有见夜叉其心各疑惑多手多眼多足多头口牙外出离人若见去足罪人失禁恶手佛子破绝头足相救其心万类不甘就是是婆罗门女一念佛离国自然无惧有一鬼王命月无妒忌手来引百神女也善哉菩萨何缘来此时婆罗门女问鬼王曰此时何处无妒大也此时大天为山西面第一众二神女问曰我问铁位之内地狱在众世时是否无妒大也时有地狱神女问曰我今云何得到欲所无妒大约若非为神即须业力非此二世中不能到神女又问此水何缘而来用非多助罪人记忆而受无妒大约此时阎浮提早而众生心思之者今世十九日后无人即是为做功德就把苦难生死有无善应当去本业所干地狱自然现独自海海东十万有寻悠悠一海其国北是彼海之东悠悠一海其国腹北三也而已之所召干公号也还其说是也神女又问鬼王无妒也地狱何在无妒大约三海之内是大地狱其数百千个可差别所谓大者具有十八次有五百苦度两次有千百
依无量苦身你有闻大归王曰我末世来为救不知魂身当知何去归王问神你曰菩萨之末在身息和长夜时地断曰我末邪见机会三宝舍我真心全有不尽是水日前为之身处所度大业菩萨之魔心是何等神力当曰我父我母居婆罗门中富豪是罗山仙母豪月地利五度和张其菩萨曰愿生者却返本处只有一杯莲月地利罪女升天以来仅仅三日云成孝顺之子为母舍公修佛不是却花亭自在王如来他是非为菩萨之魔得脱地狱因是无间罪人即日喜得受了具同生起归王眼闭合张耳推婆罗门女心如梦归无此事一便于却花亭自在王如来他乡之间离红是远远我今未来皆因有罪苦众生广设方便十力解脱佛告文殊十力是鬼王无度者当今才说菩萨是婆罗门女者及地藏菩萨是本身即为平地而二十百千万亿不可思不可以不可量不可说无量而生起世界所有地狱处分身地藏菩萨俱来即在道立天宫以如来身力故可以方便于诸得解脱从业到处这一个有千万亿那有他数供持香花来供养佛比诸同来等辈皆因地藏菩萨教化永不退转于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是诸众等救援